说起这个骁龙7系列处理器啊，大伙印象比较深刻的是哪一款啊？可以走一波弹幕。从大米个人角度来说呢，778G 是一款，因为在很长一段时间里啊，这颗 SoC 涉及到的机型跨度应该是没啥对手，下到1000出头，上到4500左右都在用，属于是线下线上机型的老常青树了。甚至后面呢还出现了778G Plus、788G 两个超频版。当然，2024年这个时间节点啊，778G 显然是太老旧了。放在千元机上呢，可能还好，但是超过1500对比天玑8100，7加金2的差距呢就很明显。另外一款则是去年的神优骁龙7加金2，别看这个名字叫7系列，但本质上就是8加的降频版。CPU、GPU 都在一个甜点频率，让这颗 SoC 的综合性能、能效表现啊，直接 KO 了发哥的天玑8200、9000这些产品。不过可能是成本关系，7加金2截止到目前为止，也就 Note 12 Turbo、GT Neo 5 SE 这两款机型呢在采用。那么新一代的骁龙7进3，它的性能到底是在什么档次呢？能不能替代骁龙7加金2去 PK 天玑8300呢？首发7进3的机型呢是荣耀100啊，正面是 1.5K 4曲面单摄挖孔屏，玻璃后盖有点类似于 P60上那种洛可可白的不规则花纹设计，整机手感轻盈，并且后盖呢不沾染指纹。中框为塑料材质，顶部左侧这个开孔嘛，看着确实挺强迫症的，没有对齐。还有就是这个摄像头 Deco 造型有点抽象，高情商的来说，横过来看像是一个机器人脸；低情商的来说呢，又是一个马桶盖造型。满分10分，你会给荣耀100的外观设计打几分呢？可以走一波弹幕。虽然说7进3的命名听起来会更加牛逼，但实际上这颗芯片的核心规格要比7加金2呢是弱不少的，4个 A715加4个 A510，其中一颗 A715的频率2G 缓存呢为 2.63GHz 加 512KB。另外3颗呢是 2.4GHz 加 256KB， 2兆的3G 缓存，1兆的系统缓存，对比7加金2呢没有超大核，缓存配置规格呢也是差距较大。实测 Geekbench 6理论单核多核性能分别是1100加和3400加，明显弱于骁龙7加金2，也要稍弱于天玑8100。这机子日常中轻度使用流畅度不错啊，但是多任务快速切换或者说重度使用场景，流畅度呢和7加金2机型呢还是有差距的。本质上呢还是 CPU 多核性能差了一截的关系。CPU 能效方面 2.63GHz A715性能得分呢是32.36分，功耗呢是1.43瓦，能效呢是22.63。另外3颗 2.4GHz A715的性能低一些，功耗呢也低一些。台积电4纳米工艺加持下，能效对比6纳米的778G呢算是有不小进步了。不过可能是缓存配置差距太大，即便是 CPU 频率不高，7进3的综合能效呢依然是弱于7加金2的，也不如天玑8100。GPU 方面，7进3上的 Adreno 720频率呢是975兆赫兹 ，GFX Bench 曼哈顿 3.0 礼品渲染测试成绩呢是134帧，功耗呢是3.69瓦，能效呢是36.31。对比2年前的778G，性能提升明显啊，能效呢依然是领先。对比7加金2还是不在一个档次啊，比如说7加金2性能强61.2%的情况下，能效呢依旧领先了18.7%。游戏环节我们直接来看一下王者和原神的表现，测试工具呢依然是性能狗，王者荣耀高清120帧，平均呢是119.6帧，整机功耗呢是3.6瓦，不过帧率稳定性这块呢差点意思，团战场景会出现一定的帧率波动，最低呢会掉到100帧左右。理论上，按照7进3这个性能稳住王者120帧应该是没啥问题。复测2次呢都会出现一定的帧率波动，应该还是优化的问题。原神的渲染分辨率呢是640P，没有适配720P。实测呢平均呢是41帧，整机功耗呢是4.4瓦。进入游戏直接锁在了45帧左右，游戏后半段进一步锁到了40帧上限。机身发热倒是不算高，43度左右。对比 Note 12 Turbo 720P 分辨率下，平均呢是53.4帧，整机功呢是5.7瓦，机身最高呢是45度左右。整个游戏体验差距还是挺明显的。当然，这点可能也和荣耀100本身的散热堆料、性能释放相对弱呢有关系。如果说能开放到6.5瓦左右的功耗区间，那么7进3玩原神的游戏体验应该会比现在这个情况呢好许多。续航方面，荣耀100的电池容量呢是5000毫安时，配合7进3加 1.5K 屏，最终亮屏续航成绩呢是6小时22分，表现中等。总的来说骁龙7进3这颗芯片，大家可以简单理解为给了练习2年半的778G 做了一个常规的升级迭代，性能能效都有提升。但是和去年的终端神优骁龙7加金2相比，7进3无论是 CPU 还是 GPU， 实际性能呢依然是不在一个档次。说实话，最近几年的骁龙7系列这个命名方式确实让人一脸懵逼啊！很多时候是无法真正通过它的命名方式来判断新 SoC 是什么定位谁强谁弱。比如说778G 之后的7进1大家本以为会是一个常规升级结果是三星4纳米加 A710 底 buff 叠满了，体验呢还不如778G，以至于778G后续呢还推出了778G Plus、788G 两个版本呢来续命。
再比如说Note 13 Pro 上的骁龙 7S 镜乍一听应该会比7加镜更加牛逼一点吧。毕竟这个 S 通常意味着 super strong 的意思。结果这玩意的实际性能基本就是骁龙6镜的超频版，和7加镜呢是完全没有关系。反正骁龙765G之后的骁龙7系列，除了7加镜这个特例在终端产品线上的综合性能表现已经是没啥竞争力了，或者说基本就是为线下机压缩成本而生，而非早些年855、730G、865、765G。是旗舰和终端的关系。我觉得核心原因呢，还是随着发哥这2年在中高端芯片市场的不断发力，导致各个价位段的芯片竞争压力变大。挤牙膏的7系列性能完全不够看，但如果是基于当代旗舰芯片重新设计流片一个性能不错的7系列次旗舰那么成本、时间、市场上都是不划算的，还不如直接下放上一年的8系列旗舰，或者说基于8系列改个名字。比如说去年2500档很多机型都在用骁龙8加，旗舰机呢在用骁龙8镜但是今年骁龙8加就被下放到了2000以内，2500档则是用8镜替代。3000加的旗舰用骁龙8镜3，分别去 PK 天玑8300、天玑9200、天玑9300这些产品。至于荣耀100这个机子本身其他方面确实也没有太多可以说的是一款标准的线下机。而且我觉得随着今年线上2600档越来越卷之后，这个价位的线下机型各方面的产品力差距反而被进一步拉大了。比如说核心 SoC 这块性能差距巨大。骁龙7镜3连7加镜都打不过，就更没有说骁龙8镜原来线下机呢还能吹一下外观质感结果 K70、A43都上了金属中框加玻璃后盖，包括荣耀100在内的很多2500档线下机型依然是塑料中框。拍照环节实色对比来看呢，也只能算是互有胜负。荣耀100夜景灯箱高光压制稳定性呢是好于 K70的。K70有些场景高光的色彩还原会存在一些抽分，比如说这组蓝色灯箱从发布到现在呢都没有优化过。但是夜景的降噪纯净度这一块，荣耀100呢反而是不如 K70。放大看呢存在明显的色块涂抹，容易把细节给涂没了。同样是主摄2倍裁切 ，K70做了高像素裁切模式，荣耀100呢没有做，解析力上呢也存在差距。当然，关于这台机子其他方面的详细测试对比可以关注我们频道后续的线下机横评2.0。OK， 那么以上就是骁龙7镜3性能方面的所有测试如果觉得视频做的还不错，还希望各位老铁能够点个赞，加个关注，这是我们更新视频的最大动力。同时呢，也别忘了去我们淘宝配件店逛一逛、看一看，搜罗更多优质壳膜。那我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拜了个拜。